Ready? Go! <笑>顾总，请你说，要不要和我在一起？别拒绝我。烫伤处理好了吗？ 你既然知道我受伤，为什么还要逼我给白云擦鞋？谁对谁错对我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在那种场合，你不能给我惹事。什么叫惹事？我明明没有做错，为什么要逼我道歉？乔静，你不是不懂事的人，我还不够懂事吗？ 我一直在等，等你什么时候告诉我，你要跟白云结婚？谁告诉你我要结婚的？别在外面听那些风言风语，回来就疑神疑鬼。还没确定下来的事情，你急什么？那你跟白云到底什么关系？ 上车！上车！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还不清楚你的底细啊！只要我想要，不管你走到哪里，我都会把你逮到。这么晚了，你来找我干嘛？ 没事的话，我先上去了。你打算闹到什么时候啊？我没闹，我说过的每一句话都是认真的。到底哪里不满意？就因为我没陪你过生日吗？我要上去了。你想要什么？只要你开口，不管你想什么，我都可以给你。我不要那些。 不可能。顾毅，你妈已经找过我了，你现在做这些有什么意思啊？我们已经结束了，我以后也不想再见到你。
我不知道他今天为什么回来。没关系，我不在乎。这种事情以后不会再发生了。 我希望往后每年的今天，你都像现在一样，陪在我身边。你话好多。哦。少喝点儿。你是怕苏娟的心脏出问题吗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 就是你最近的态度跟反应，让我有那么一点点不适应。我为什么会这样？你真的一点都不明白吗？我想覆盖苏娟在你心中留下的痕迹，可是你根本就不愿意从过去走出来。对不起，从一开始我就错了。我不该透过你去看苏娟，更不该把你当成她的影子。我不需要抱歉。
乔静，我问你，现在在你面前的这个男人是谁？是苏娟，还是古一？古一，你是古一。对不起，如果你不想这样的话，我……今天我爸和你说了什么？他跟我说，你对我不好。让我赶紧离开你。那你是怎么想的？你是对我不好，但是我也有做的不对的地方，所以说我们都没有资格指责对方。以前确实是我不好，但我以后不会再那样对你了，不会再让你难过，也不会再让你失望的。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好不好吗？好。一年之约作废，我要和你在一起一辈子。我们试一试，一辈子，永远不反悔。你送我的花朵，安静放在了角落，轻声哼着。写你唱的歌，旋律依然在继续。